大家好，我是南山虎，今天第一次跟大家碰面，很高兴在这里介绍我家的2只小宝贝儿，我的狗狗还有我的猫猫。这就是我的宝贝狗狗，它叫朱丽叶，很喜欢舔我。狗如其名，当然是个女孩子啦。它是只 mini 的约夏克犬，可是你别看它小小的一只，它刚刚3月底的时候已经9岁了。至于它的个性嘛，这个我就不多说了，反正以后有机会关注我的影片，就会看到它最真实的一面了。再来介绍的是我家的2宝贝儿。我等一下再介绍吧。它就是我家的2宝贝儿，它的名字是 Dirty。至于为什么取这个名字呢？以后有机会再多说吧。不过别看它的身形比朱丽叶长得大，人家可是名副其实的一个小宝贝儿，因为它才8个多月大呢，还不到1岁。然后呢，他们都是我收养来的。至于他们的故事，如果大家想知道的话，以后可以告诉我，我会知无不谈，谈无不尽的。不过先说好哦，他们没有什么凄美的故事，所以不要有太大的期望。